这就是万吨轮船下水时的最后一步，钢缆一烧断，铲车就会用力推着轮船往前走。那就有人好奇了，为什么几万吨的轮船只用几台铲车就能推动？其实这种轮船的下水方法叫做气囊下水法，用高压气囊支撑船底，然后铲车只需要在后面轻轻一推，轮船就能靠着自身的重量慢慢往下滑行，顺利完成入水。虽然这种方法灵活经济，但只适用于小型船舶和狭窄的场地，而且会有一定的风险。一旦发生意外，就会造成船底损坏，甚至整条船都报废。哪怕是压坏一条气垫，都是2万起步。而一些大型轮船下水时，为了更安全，就会采用滑轨法，轮船会固定在托盘上往下滑行。因为滑轨有一定的坡度，且上面布满了石蜡和润滑剂，在下水时只需要烧断固定轮船的钢缆，轮船就会自己慢慢往下滑。所以为了安全起见，很多船只下水都会选择这种方法。